北京这很聪明就是说开放 H200，事实上是让 NVIDIA 把2024年的库存销光，帮 NVIDIA 解套。NVIDIA 现在是 GB300，马上这个 Rubin 就要出来那过去中国厂商他只能买阉割的 H800、H20阉割再阉割的版本，那所以说他根本没办法从正常管道买到 H200，但是现在他可以买到 H200，已经是2个世代以前的东西的时候，他反而可以用比较低的价钱，不会被这个压榨的方式拿到。Bloomberg 最近引述了知情人士的消息那报道告诉大家说，中国大陆官员已经通知阿里巴巴这些科技巨头呢，可以着手准备 NVIDIA 辉达人工智能的晶片 H200的订单这些相关的事项了。那显示出呢，北京当局正在准备要正式批准 H200的进口，而知情人士也表示呢，中方监管机构最近已经原则上批准了阿里巴巴、还有腾讯控股以及字节跳动进入下一阶段的采购准备。这个消息出炉，正好这2天我们看到了黄仁勋他在23号到了上海，要去参加这个上海这边分公司的尾牙。那在2026年初呢，黄仁勋的访华就给了员工一个红包。那这是不是也正好是 AI 晶片 H200出口到中国大陆的关键时期呢？好，最近看到其实有一个新敌人学也就是说中美之间彼此是互斗，这个架构是不变的，但是他们也彼此非常需要对方，所以这个新敌人学呢，就是在新的领域跟敌人合作，一起来降低风险，尤其是中方的新科技实力，比如说像接下来大家要发展的 AI 机器人这些实力复杂度之高，很难只靠美国或中国自己就完全发展出来，必须要拉近全球的供应链才有办法生存我们怎么看这个现实的问题，庄老师？这个 H200是所谓的高阶的绘图晶片那主要用在目前的大语言模型的训练，还有 AI 伺服器的运作。那我刚趁空档赶快查了一下，单片的新台币报价介于100万到150万之间。那一台伺服器1G 8卡就大概台币1000万的那当然它只是一个主流，还不最高阶的，还有 V200大概售价1.5倍 ，V300售价大概2倍。那更高阶的这个 GB200售价将近10倍。那么刚荣哥提到说海关挡不挡，其实我认为挡不挡不是重点因为媒体都把它聚焦在挡不挡嘛。事实上，过往的确发生过海关卡住不让它进口，但是呢，能够如果真的不挡的话，更重要的是能够同意它有多少配额进来。是，而且第二点呢，是哪些厂商可以采购。那如同刚刚荣哥跟大家说明的，包含阿里巴巴、腾讯、字节跳动嘛。如果说它进来的量很少，也只有这3家公司可以上，其实意义不大。所以有在后来的这个配额跟厂商。那值得一提是，刚刚荣哥也提到说新敌人学，也就是说讲白话一点，中国需要美国，美国需要中国。那早在1980年代，当时美国就有一派的学者，但现在还是有，只是不是主流，强调美国要把先进的军事武器卖给中国，不止 F16、F14、F15要卖。为什么呢？一方面建立中国的依赖性，二方面呢可以知道中国到底在搞什么。进展到什么程度？第三个呢，搞不好还有一个留后门，随时会来反将一军。所以看待这个晶片产业，市场也可以从这个角度来思考。对，其实说要开放 H200也不是全开放它还是针对特定的几个重点的科技巨头，那请大家来着手进行下一阶段的这个放关的程序。那胡润研究所和研究院呢就发布了这个2025胡润中国人工智能企业的50强 AI 晶片企业呢，其中看到寒武纪是以6300亿人民币的价值，现在排在榜首，比去年成长达了165%。寒武纪是在2020年在 A 股上市，2025年上半年实现营收是28.8亿元，成长幅度高达43倍。紧跟在寒武纪之后的呢是3100亿的这个摩尔县城，还有2500亿的木犀。这2家科技公司呢，也都是在2020年成立，而它专注在高端的 GPU 研发。所以拉回到刚刚提到的 H200，这次渴望部分放行到中国大陆当然这个北京给黄仁勋开了绿灯但是背后一定有非常慎重的一个考量，这个考量会是什么呢？安阳老师。陈如刚才庄老师讲的就是说，事实上北京这很聪明就是说开放 H200，事实上是让 NVIDIA 把2024年的库存销光，帮 NVIDIA 解套。NVIDIA 现在是 GB300，
马上这个 Rubin 就要出来哈。那过去中国厂商它只能买阉割的 H800、H20哈，阉割再阉割的版本。那所以说它根本没办法从正常管道买到 H200，但是现在它可以买到 H200，已经是2个世代以前的东西的时候，它反而可以用比较低的价钱，不会被这个压榨的方式拿到。而这个比较有趣的一件事情，就美国现在还在做所谓的大语言模型，就所谓的 Super Intelligence， 它是一个有钱人的游戏，就花1倍的钱买增加10%效率最先进的芯片哈，然后这些 CSP 厂商再发 AI 债哈，然后呢拿 AI 债去买芯片，然后再拿投资换订单哈，然后现在再用不但压榨上游的这些 AI server 的供应商，要求放账到1年。那以前呢，虽然台湾这些毛3到4可回款很快，现在这些 ODM 虽然毛利高，可是你收款很慢，再回来跟本国银行谈这个 AI factoring， 那全部被这个 Super Intelligence， 也就是白雪公主里面那个魔镜的 LLM 的诞生绑架了。那中国因为没芯片，只能靠这个数学演算法，直接面对市场，边试边调做 inference， 先赚钱再说。那然后呢，再用开源式的 LLM。所以未来等美国这些 AI 大语言模型算完以后，中国早就从消费行为大数据里面直接调了产品，用不收钱的代价做消费 AI， 直接跟 PK 美国的这些 AI 大神下面的产品，非常有趣。对，因为接下来在可预见的未来，马上要来 PK 的、要竞争的，就是包括提到的人工智能 AI， 还有包括像是机器人等相关的高科技领域哈。那所以从一个大战略来看哈。当然，黄仁勋只是其中一部分啊。北京要怎么样去应付黄仁勋这个 AI 霸主？你觉得接下来的一些简单的一些做法呢？第一个就是说，现在因为是这样的一个架构，就逼着国内的厂商他有机会可以去卖他的产品。对。可是这个半导体现在已经违反了摩尔定律。所以包括台积电在内，它每一个新的制程推，它是用更大的代价。创造一个不像以前一样的产品，也就是说，你用1倍的代价创造10%增加的效率，所以所有人都被绑架了，跟以前不一样。而硬体的另外一端是软体，它是一个数学的演算法等等。当你是穷人，你没有富人的权利的时候，你只能用更聪明的方法、更取巧的方式来做。可当你开源式的打开的时候，可以让全世界最聪明的人一起来调这个产品。所以前面是一个推论的大语言模型，另外一个是我直接在市场上来试，这是2个不同的一个差别。对，其实黄仁勋最近真的是马不停蹄啊！大家包括这个礼拜达沃斯论坛，你看到他也去了，然后特别提到了这个 AI 的大未来哈，勾勒出一个非常美好的愿景。那当然，这个我们提到说 H200这次终于部分放行到中国大陆哈，这个潜在订单其实蛮强的，包括23号我们看到台积电、ADR 还有辉达、超微这些半导体的股盘在就说这些相关的股票哈，盘前全面应声大涨。黄仁勋先前也曾经说过，光是 AI 晶片部门，未来几年就可能会创造500亿美元的收入。台湾这边《工商时报》有分析说呢，黄仁勋呢接下来呢，他会在北京，因为他也要去北京的分公司参加这个年终的尾牙，而且可能会跟潜在的买家会面。他们要讨论的是最近美国批准的出口的辉达晶片供应到市场过程当中，可能会遇到一些什么样的物流上的难题，要怎么解决？好，那在达沃斯论坛上呢，黄仁勋也特别提到他是用形容5层蛋糕来形容这个 AI 产业。他说，这5层蛋糕包括了能源、晶片、云端、AI 模型，还有最上层的应用层。他特别强调一件事情 ：AI 没有泡沫化的问题啊，所以真的是引发了产业革命吗？在 AI 这个大战场当中，大使觉得中美要如何善用我们刚刚讲说新敌人学如何善用对方就是这个敌人的优势，取得自己领先跟胜出的机会？这个当然是一个理论，我认为是蛮难实现的哈，因为这个卧榻之下岂容他人酣睡啊？对，你的成功就是我的失败啊，对，我的失败就是你的成功，尤其在商业的竞争下嘛。那这次黄仁勋的这个 H200能够最后进入到中国大陆，我想中国大陆开放是个原则，管制还是有很多手法的。那最大的原则就是不要让这个 H200妨碍了中国自主的这个AI 晶片的发展。因为刚刚讲到中国不管是这个华为或寒武纪
那还有这个几家这些新兴的产业都很有希望。对。那当然，他们在技术上这个还是受制于美国科技的限制啦。不过，在它的这个创意甚至生产上都有很多突破。那大陆一开始可以就是说，一开始对 H200没有采取一个好像非常高兴的方式就开门欢迎这也是中国大陆在 AI 方面已经有相当足的底气，才会有这种态度跟做法了。那当然，就 AI 的未来，那当然是。我看了有些报道，他说 AI 的未来就是人类的未来。它带的是不只是产业，是所有方方面面的一个怎么讲呢？一个革命性的这种挑战跟机会。对。那这一方面，我觉得就变成，你就说它的5层能够带动能源晶片这是必然的。可是 AI 本身会改变很多这些人类社会。光从人类本身智能产生出来的一种 capacity， 一种能量，那这个工具，甚至有人怀疑到它最后发展最后会取代了人本身智能的那个能量，那就变成就是说它会非常非常的不受控的话，所以现在很多人在讲怎么样来管制。那你要放到这个，比如说啦，这个现在的 AI， 它变成它有自我思考、自我判断。那甚至有这个所谓的生成的能力嘛，这个大家基本上是。那你要放到武器上面的话，那就很恐怖了。这个 AI 它可能就是说到了战场上它是不见得受到你这个后台的影响，它有自动的一种防卫跟攻击能力。那光这一点，你就想将来的战争万一那么这个整个过程失控的话，那会什么一个场景？那这种毁灭性的力量。那其他部分更不要算了，因为它的那个取代人力的尤其这种重复性的或这种机械性的操作的时候它取代人力的人力的这种能量太大。是，就跟有人说以前那个像那个这个电脑这个一些软体出现以后这个很多人就失业了。只是电脑软体而已。那现在这个 AI 的话，它事实上在这种，甚至在这种工业绘图甚至在电脑程式的设计这些部分呢，都有很大的能量，对，可以超过10个人甚至20个人的工作量，所以就变成造成这个社会上很大的冲击，对人力的取代。当然黄仁勋对这些部分他的讲法，我也不认为完全具说服力他说需要创意的不是那么重复性机械性的工作，还是有很多机会他认为水电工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工作机会还在，可这个他有一点避重就轻不过我觉得就是说 AI 是没有办法停止的，就是整体的大趋势是如此对，它最后的发展是人类给自己造出来的一个危机呢，还是人类为自己这个开拓了一个新的一个乐土的话，是，我觉得这个没有人现在有办法下定论。对，不过就变成这种所有工具到最后呢，它都是两面性的。我们人类做了很多傻事，比如说我们的科学发展到现在，我们已经发展到可以毁灭自己生存地球的能力了，像核武嘛，就是核武。对，所以呢，我也不会那么乐观说 AI 就一定是那么给人类带来福祉。我认为最后还是看我们自己人类的这种道德的而不是我们的智慧。就要看对人性你是抱持比较正面还是比较负面的一个这个观察。那黄仁勋当然现在赚钱赚得很凶啦，所以他不会讲 AI 什么负面的东西。我真的是必须要提醒，就是这真的是两面人的问题一定有正也有反。一开始节目第一个话题呢，要带观众朋友聚焦的是美中科技战。好，美国对中国的围堵呢，真的是一招接着一招来。为了防止中国大陆取得先进晶片现在又出了2个新招，一是扩大特定先进晶片取得授权的范围，那2呢是增列了25间中企进入到实体清单。值得留意的是呢，这份黑名单里面包括了先前有谁呢？协助华为辗转获得台积电晶片担任白手套的算能科技，以及腾讯旗下的这个被视为是 OpenAI 对手的智谱，这2间公司也名列在黑名单其中。然后呢，现在
要把这个供货给中国的晶片规格啊，从之前限制的7奈米，现在要扩大到了14奈米到16奈米。毫无疑问，被限制的产品又更多了，足以见得拜登政府下台之前啊，继续对中国大陆的科技打压下重手。所以，无论是民主党也好，共和党也罢，无论谁执政，掐断中国科技崛起这条路线都不会改变，或者说这就是当前的美国价值。好，怎么办？岳老师，中国的前沿科技现在只剩下自主内需这条路可以走了吗？我觉得啊，这个结论呢是说只剩下内需这条路可以走啊，讲的是有一点武断了啊。因为呢，我必须要从3个角度来讲啊。大陆目前为止，我先在讲我3个论断之前的话呢，必须要强调，大陆本身的科技行业的发展的话呢，在美国这种限制跟打压下的话呢，确实是遭遇到很大的危机。但是这个危机的话，是短空长多了啊。为什么就短空呢？因为大陆本身来讲呢，科技的发展啊，我必须从这个角度来讲，我讲一点比较 emotional 的话哈。就你不要忘记啊，大陆是才刚吃饱饭30多年的国家啊，跟那个欧洲啊、美国啊，它根本都不能比啊。但是大陆现在在发展上来讲的话呢，出现了非常多的科技产业，这里面最重要的原因啊，有3个方面。第一个方面的话呢，它的教育中产生的工程师人非常多，从事于科技行业的。如果对大陆稍微有点了解的话呢，大陆的教育基本上就是科技教育，不像我们这里啊，动不动就是读传播啦、读哲学啦、读政治啦什么的，这个对大陆来讲没有用的啦啊。所以说这是第一个，人才多嘛。然后第二点的话呢，就是说大陆本身原来啊相信啊。大陆相信一个全球化的一个神话了，会觉得说这个全球分工来讲的话呢，大陆这边科技啊，因为你有现成的话呢，就是叫拿来主义，就是你要能用的话呢，就是拿，即使说的话呢，就买来也便宜啊，因为人家要卖给你也是便宜啊。现在美国基本上也不让你拿了，也不让你卖了，所以这种情况下的话，我觉得拜登现在这临去秋波的做法上来讲，大家都在反弹的，尤其是这个黄仁勋，现在听说他刚到台湾来，反弹的不得了啊，他自己讲直接骂，因为如果我生产的晶片不管高的低的，你通通不让我卖的话，我去哪里找这个市场？这是第2个问题啊，就是美国自己撑不住。然后第3个问题啊，我讲的稍微有深入一点啊，大家千万不要觉得说美国现在的做法就是看准你中国人做不出来。但是我要大家想一下，我们跟台积电的工程师是不是同文同种？你说嘛，你自己讲嘛。为什么做不出来？假以时日，终必有成的。我觉得大陆今天的话呢，为什么说是短空长多呢？因为短空的话确实没有这个科技，所以天天想尽办法问啊，拜托啊，求爷爷告奶奶的，说你有这个科技的话，让我转动一下。但是长期来讲，大陆已经是非常了解，目前为止绝对不能够靠外力，一定要自力更生、自立自强。这个自立自强的发展的话呢，一旦能够搞成，我们现在讲啊，大家现在预估啊，原来都说是3到5年，后来变成2到3年。最近 Eric Smith 讲说，整个来讲的话，可能都不到1年。我觉得大陆可能没有那么快，因为有一些高科技确实是不容易制作。但是的话呢，千万不要相信大陆做不出一样的科技。啊，说拜登最近讲，哎呦，美国永远比中国强，你看着好了，讲话不要太重 ，never say never 啊。另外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台积电能做的，大陆为什么做不到？为什么做不到？如果你到台积电内部去看一看的话，台积电下一代的领导人很多都是大陆出身的，啊，这个是实际的情况了，只是说里面的细节不便多透露。所以我觉得说，这个对大陆来讲是一个短空长多的事情，就是目前拜登现在临去秋波的这种制裁跟打压。短期内可能够效，而且对于川普来讲也构成一个很大的压力。是，好，岳老师觉得美国的一连串动作对中方的科技发展来说是短空长多。不过中国的商务部他们也不打算坐以待毙啊，同样是日前抛出了对美国成熟晶片反倾销调查来作为反制手段之一。中国的半导体行业协会啦，中国的机电商会当然是同仇敌忾啊，喊话支持业界积极来维护合法的权益。商务部发言人也跳出来信心喊话，批评拜登政府说一套做一套，靠这些制裁、遏制、打压是无法阻挡中国前进的步伐的。那在这场对局当中，我们可以看到美方可以说是侵略如火，动作不断；那中方呢，则是以退为进，见招拆招。好，议员你怎么看？都快要过农历新年了，那这美中科技战丝毫没有要缓一缓、放个假的感觉，还是那么你一拳我一掌，打得那么火热。
最近有一份民调在中国大陆的这个企业主他们超过40%几%的这个企业主反而认为说，川普上任之后，他们认为美中关系有可能，尤其是在经贸方面的这个局域啊，这些问题可能会改善。这个颠覆我们一般的这个认知，认为说川普上台，川普2.0，他的这个 AI 大战还有晶片大战啊，肯定更封锁你这个中国的科技围堵啊。对啊。可是你再看一个数据去年一整年2024年它的这个中国大陆的它的一个晶片制程，虽然说它被在美国不管是在川普第一任时期，后来到了拜登，到现在，对中国大陆的科技围堵其实从来没有松手过，尤其是它的晶片设备。可是你看它的这个晶片的这个设备，它的这个制造，或许是有人就讲说中国大陆企业，在这个美国在最近这2-3年开始加大围堵之前，它已经不断的进口，就有点像囤货一样，把它囤积起来。它的这个有关于晶片制造设备的进口的这个比率，已经在全球超过40%，一样也是40%以上。那大家会讲说，你如果被这个封杀的话，你怎么还会进口那么多？然后还有就是它的这个本来，因为中国现在说你封锁我高端。我就从这个终端，对，还有这个低端成熟制程，我就从这个其他的这个成熟制程去做，我不要做你高端的这个，我反正我为你封杀嘛，强化他们的信心。那在这个方面的这个市场，他们的这个高端的比例还是有小幅的成长，从14%去年2020年成长到18%，所以虽然幅度只有4%而已，可是你光是看在中芯国际，它位列晶圆代工啊，就晶片代工的。只输给台积电，第二个就是神送，第三个就是中芯国际啊。所以你再怎么封锁它，当然啦，你有张良计，我有过墙梯。所以现在中国大陆的这个包括中国商务部啊，他就说，我开始要对你这个美国从这个进口中国的一些这个，尤其是半导体制成商品。我进行什么反倾销的这个调查，因为他们就批评说，你当初美国在这个拜登时期的时候，你寄出了2500亿美元的这个租税补贴，还有包括你在美国设厂投资的话，你会给他这个贷款的优惠，然后你可以吸引了这些人才或做什么，只要在美国制造、本土制造，这也符合川普现在要上台，他已经说所有都要在美国制造。那过去这个2500亿美元真的有做到吗？口惠而实不至吧。刚刚这个岳老师举台积电。我自己就有朋友也去台积电，然后也有去美国这一波，对，他们很辛苦了。台积电，你其实可以问台积电，他现在的这个美国给补助的这个2500亿元的美金下来了没有？他还在争取啊。那拜登喊了几年？拜登从上任到现在，再过几天他要卸任卸任了到钱还没到位，这有没有搞错啊？所以中国他可以拿这个来做反宣传，你可以做一个大内宣也好，大外宣。那以后。美国在宣传说，所有的晶片高科技，我希望在美国制造、美国生产，否则你以后就高关税。那中国觉得没关系，我们就强化中国的制造、中国生产，而且中国的机电工会啊，他们也当然就跟着这个中国商务部口径一致，就跟着喊说，我们强调本土化、自治化，所以他们现在是想要走晶片自治的决心。荣获美国在过去2年3年，包括从这个荷兰的艾斯摩尔，然后从欧洲的制造商、美国的，还有包括从这个亚洲地区，像台积电啊这些，能够把可能晶片的流向，尤其是高端制程的这个晶片，它可能会流向这个中国大陆的厂商跟企业，他就把它揪出来，能够封锁的其实都差不多了。剩下进入2025年，现在1月的这个时候，当中国要反扑的时候，他也有其他的这个手段。当然，他先扶持他内部的，然后开始走中低阶的，然后他不要跟你玩那种高阶的这个游戏。所以你可以看到，他现在目标很明确，他的市场很分众，然后他先建立本土的他的一个制造的这个系统，以及他这个自己一条边的供应链，就是应对在美国的这个川普2.0之后，他有可能用关税的方式，还有加大科技围堵，因为你既然有25家的这个公司又进入黑名单。你没看到去年下半年，中国开始也动作频频，包括有跟台湾有这个军售台湾的一些高科技武器的这个制造商，他也进入中国的黑名单。所以你把我的公司放入黑名单，我也把你的公司放入黑名单，大家都开始这样做的话，你会不会觉得有既视感？回到了这个2018年到2016年到2020年那4年，川普跟这个中国在进行美中贸易大战的时候，那种感觉。所以我觉得现在的这个状况，我看起来中国大陆北京当局是有点老神在在，应对着这个华府后，我觉得他们可能已经有各项的这个备案，看这个川普出哪一张牌，就有点像我们这样牌桌上博弈，他就出哪一张牌应对啦。我觉得等于不能说上有政策下有对策，而是我看你怎么出招，我就见招拆招。是。
好，说到最近呢，台湾的这个科技话题，一位人见人爱、车见车载的科技大佬，他的行程特别受到大家的关注，是谁呢？就是 NVIDIA 的辉达执行长黄仁勋哦。他前段时间先后去了中国深圳，然后呢，也在近期来到了台湾台中。他特别爱逛夜市，吃台湾的小吃。这个行程也被大家知道之后呢，结果是什么样的场面？人山人海挤爆了台中的逢甲夜市，大阵仗啊！现场民众把这个夜市挤得水泄不通，只为了见黄仁勋一面。结果最后呢，让他东西也没吃到，败兴而归。好，一个企业家的阵仗搞得像明星偶像一样，我想也只有黄仁勋了。那过年前来积极跑这些亚洲据点拜会的商业伙伴们，黄仁勋是不是也察觉到在美中科技战的这个当下，他看到一些风向或听到一些消息了？在美中的管制令越来越重的情况下，这无疑会让像辉达这样的公司夹在中间，生意越来越难做。所以黄仁勋此行来，是不是先打点预防针吗？干哥，逢甲夜市路边的大妈说：“这怎么那么挤呀？挤谁呀？真的夸张！我们5月天到我们这个台中来演唱会，也没这么多人呐，对不对？刚才老师讲蔡依林来也没这么多人。黄仁勋好不容易到台湾一趟，他虽然常来，对，但他这一次有非常重大的意义来的。对，结果你知道，我这么忙，逢甲夜市吃个东西。”一看人那个好像扑上来，傻了。算了，跟那个他的保镖随扈好都走。我们随扈说我们不要吃了，我们改天再来吃。但是呢，他招呼还没打完，门就关上了。这他很受伤，但是他更受伤的什么事情？就是他现在被两边夹杀，里外不是人。美国不是前几13号就公布了吗？对不对？尤其对辉达的那个影响是最大的 AI 晶片出口这件事情啊。对于辉达来讲的那个打击非常大，当然好，大陆也对他出招，为什么？大陆去年12月啊，他说我要对你进行反垄断调查，你辉达有没有 NVIDIA 到底有没有在我们中国大陆市场里面进行了这种垄断的行为，对不对？虽然是这样讲，可是我老实跟你讲，官方的出手会让民间企业它始终会产生一种非常大的压力，所以他现在在多事之秋。他今天到台湾来，他先去深圳，为什么？不要忘了，其实辉达是在哪里起家的？在深圳。20年前，2005年，他在深圳就成立半导体。当时谁认得他是谁？更不知道这家公司，对不对？他是在深圳先成立半导体公司，然后再开始在自动驾驶上面研发，再促成了到 AI 的这个领域里面。这20年来，你知道花了多少精神跟力气？所以它不是一夜之间壮大的，它对于深圳的情感是很高的。那所以说，他今天先到深圳，再到台湾来。到台湾来是另外一个目的，可能会在台湾成立台湾总部是在台中。大家都在看选址要选哪里？对，选址选哪里？他现在花很多时间，还跟伟创的老板见面等等，所以他很忙。吃个小吃还被人家打断。我讲句实在话哈，黄仁勋他这一次哈。他是在要向大陆说明他的处境，然后再向美国反映说，其实你不可能用这种公布对 AI 晶片的出口管制啊，你会让美国独大，你会让美国的这个晶片的产业会更加发达，不可能的。你光是 A100跟 H100这2种晶片啊，我老实讲，你不卖出啊，不向世界销售的话。我讲句难听一点啊，那我要回答，我看他是不要混了，他真的不要混了，他没有这两项晶片的产业的销售，他在全球市场他还要占什么？他还有什么发展的余地？而且，其实这个话是黄仁勋讲的，你会扼杀美国的创新能力，创新能力非常重要，所以请不要用这种方式来遏制，就是说我们这个。高阶 AI 晶片技术的产业跟世界各国的人才交流，所以我觉得黄仁勋他这次来，他真的是，他真的是肩负着很大的这个任务，然后回去必须要有一些做法，可以让美国啊，像商务部Raimondo 他也知道说，我今天去不是去玩的，我要为这个产业找出未来的方向，这非常的重要。欢迎回来，环宇全世界。这一段我们来看辉达的创办人兼执行长黄仁勋啊，最近他出现在美国城堡证券参与2025年全球市场未来展望人工智慧与下一个成长前沿的这场盛会进行做对谈。那么他特别谈到了中国大陆市场的时候呢，他就
语出惊人说啊，他说美国出口管制啊，让辉达100%退出了中国。那曾经在辉达这边呢，是在中国大陆有市占95%的业务啊，恐怕未来都要归零啊。这个话真的是非常的惊人啊！原先95%，现在一夕之间有可能会归零，怎么办呢？那因为针对美国对中的 AI 政策呢，黄仁勋就因此呼吁啊，说要退后一步，回归第一原理，并且也指出了 AI 竞赛的关键是赢得开发者。而中国大陆呢，拥有全球大约50%的 AI 研究人员，还有包括顶尖大学、浓厚创新的氛围啊。这个7月份呢，黄仁勋在北京也曾经告诉过媒体记者，他说技术领先需要庞大的市场。他还特别讲了一句话，针对华为的，他说任何低估华为和中国制造能力的人都非常天真。所以黄仁勋是不是意有所指？美中之间其实应该走的是竞合，而不是竞争，是这样子吗 ？Russ 怎么看？黄仁勋他的立场是非常清楚，他一直说，美国不要管那么多了，不要限制那么多了。他说至少中国会 catch up。其实我们在台湾，我们非常熟悉科技业，对不对？那我们也知道中国有这个能力，就是追上只是迟早的事情。世界跟钱的问题，但是或许不管他们投资多少钱，有多少人力，那或许会未来几十年还是会慢一步，不管是美国或台湾。但是迟早都会 catch up。那黄仁勋也是很直接就讲到这件事情啊，所以他真的认为这些管制是没有意义，而且他也很坦白说，他觉得NVIDIA 在中国大陆的 customers 客户不是军方，所以人家说，你的晶片是中方会拿来用在军事设备、武器等等，那他一直否认，对不对？所以他这个立场不会改变，不管美国或批评者、媒体、学者说什么，国会议员等等，他还是会继续保持这个立场，说，我的 customers 我都是私人企业，不是政府，不是军方。我们曾经在节目当中讨论过黄仁勋啊，认为说他其实是蛮适合当外交官的哈，可是他现在面对是两个非常强的，一个是川普，一个是习近平，他夹在两个人之间，你觉得他那个角色要怎么拿捏？Be everybody's friend， 对不对？很明显 ，Be everybody's friend。他的 approach， 他的 style 就是还是跟大家都保持朋友。所以今年我已经忘了他有几次去白宫跟川普见面，而且有公布什么美国大型投资案，NVIDIA 都有加入一些 data center 等等啊。那另外，川普去中东的时候，去沙烏地阿拉伯，黄仁勋也有参加。对。最近川普总统的9月份去英国的时候，黄仁勋一样有参加了，也宣布在英国打投资案子，对不对？所以到目前为止啊，他跟川普总统的这个 cooperation 这个配合度是非常到目前为止非常顺畅了，而且很明显，川普希望他，这个很重要。如果川普觉得我跟这个人合不来，那川普总统就不会那么多次邀请他来白宫，但是很明显，川普认为这个人真的是一个非常值得尊重的一个企业家，所以我们也不排除，也许 APEC 他有可能会跟着川普一起去。如果有的话，不会意外啊。好，因为我们讲到的黄仁勋，其实大家就会想到他先前的那个被他被他取代了，就是马斯克哈。可是我们也可以看到，黄仁勋似乎有刻意保持跟川普之间的距离，你觉得为什么？我不会做这个类比了，因为角色完全不一样。因为那个时候，Musk 觉得我要虽然我是X 平台，我是 Tesla、SpaceX 董事长，但是我那个时候为了帮忙我的好朋友川普，那我就愿意几乎是 full time 全职来加入这个 DOGE 这个 Doge， 对不对？所以从1月底到5月初。他几乎都是 full time 全职，都是在白宫做这个政府的改革。那黄仁勋从来没有这样做，对不对？黄仁勋我们都知道，他忙着飞来飞去，飞去中国，飞来台湾，参加论坛，接受媒体访问。另外还要去新公司了，跟川普去中东、英国等等。所以他一直以来都是这样，他从来没有 full time 跟川普在一起，对不对？所以这个类比是我不认同了。OK， 其实每个人的考量是不同的哈，因为这个
个当然黄仁勋跟马斯克是不一样的。那当然对黄仁勋来说，要追求企业获利。追求增加营收是它的主要目标。辉达在中国大陆的营收虽然说已经连续3年下滑了，但是到2024年年底大家算了一下中国与香港合并的收入仍然达到了171亿美元，年增66%，占全球营收的13.1%。蛮多的哦。好，今年7月呢，当然我们知道这个辉达曾经申请 H20晶片出口的许可，但是几经波折呢，中方最后是决定不买，后来还衍生出说要不要再卖这个 B30A， 当然也被卡关了啊。那中方的技术团队靠着庞大的工程师正在协助中国大陆的企业，像是适配通义DeepSeek 这些国产模型，要追赶辉达晶片的效能，而且要挖掘现有硬体潜力的性能。另外讲到这边，特别刚刚老师也讲到人才，聂老师也讲到说，其实华为也挖了很多辉达的优秀的工程师所以中方现在看到他们领先的 AI 公司，比如说刚刚提到的 DeepSeek 还有阿里巴巴、月之暗面这些在训练大语言模型 LM 仍然是重度依赖辉达的 GPU。可是我们必须要说的是，大陆国产的 GPU 什么时候会取代辉达，只是时间的问题，因为这个连黄仁勋都非常的关切在意。黄仁勋也坦白说，他说目前辉达所有的股东都预测，假设中国大陆的业务万一变成0的话，但是他仍然对川普的政策调整抱持希望，希望继续向美国政府解释、提供资讯，争取改变。好，争取改变，川普会接受吗？老师怎么看？毕竟以黄仁勋来说，他还是企业家，中国的市场还是很大。我们可以看到，刚刚主持人有提到说，其实中国做了很多的应用。那过去大家觉得可能 DeepSeek 也许是昙花一现，没想到现在中国政府要求他所有的下面的单位要使用 DeepSeek 来去做办公。那这样子有一个什么好处或坏处呢？就基本上它有非常多的资料可以训练。那跟台湾比起来的话，或者是跟 OpenAI 比起来的话，它有很多属于自己的资料可以去训练出自己的一套模型。这是第一个。那再来的话，大家想说，是不是因为军工的关系，所以黄仁勋不能卖东西到中国？那其实我觉得，以军工除了军工以外，我觉得最重要的话就是智慧制造。因为你看他来台湾很多次的发表会，他就是在一开始是秀Digitwin 数位孪生嘛，那再是造那个智慧工厂，那到现在上一次来是秀他的机器人，就那个 Jensen Thor。对。所以你看它其实是有一套的整个所有未来的我们的愿景，可以用到 AI 或者是用到他们家的产品。那其实这个是个非常大的市场。虽然说子弹炮弹一响黄金万两，可是说真的，你在和平时代靠这个赚钱其实是比较务实的所以我觉得说，如果今天大陆自己做出它自己的一套系统或 AI 的话，也许没有 NVIDIA 那么强。可是问题是我就可以去慢慢取代黄仁勋的 NVIDIA。那还有一个部分需要注意的事情是，他们想要去突破，靠什么突破？很大一部分他们是用很多的记忆体跟很多的硬碟。所以你可以看到说，接下来硬碟跟记忆体的股票会大涨。其实最近已经看到 HBM 的相关的股价还包括整个这个市场非常的畅旺好，10月初其实我们刚刚提到了 DeepSeek 它发布了 DeepSeek V3.2。这个 EXP 的模型随后也看到了包括寒武纪还有华为、升腾这些中国大陆国产的晶片纷纷宣布适配，华为甚至还公布升腾910系列晶片的量产计划，在2026年的第一季呢就要推出升腾950P2，那么采用华为自己研发的 HBM到2028年的第4季的季度的这个时候呢会推出升腾970。好，那么现在就看到的是中国大陆的 AI。它不只是一个单点聂老师，我们看到是它着重在整个生态系当然它也可以看到说供应链是一条非常广跟长的一个条链，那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战略，怎么看？我刚刚有讲，它整个中国的供应这个生态供应链已经非常的不能说这么的完整，但是这基本上面面俱到了。那你不管在哪一个这技术研发，从最早从这个安徽3纵3横这个安徽这个中国科技大学。到甚至深圳的各个科技的这个发展，你要知道你看你从软体这个生成 AI 这个 DeepSeek， 你到这国产晶片，你不管寒武纪华为、升腾，
我跟你讲啊，这是非常特别的。中国想做什么东西呢？它就有可能会比一个它原来已经有的东西出现之后会追上你。辉达执行长黄仁勋这2天我们看到他飞去了中国大陆访问，18号他从北京到上海，因为他是先到北京再到上海哈。黄仁勋呢在和这个上海市长龚正在会面的时候呢，他强调上海是辉达的重要研发基地，拥有良好的营商跟产业环境，而辉达呢会遵从各国法律，致力为中国大陆的市场来提供服务。黄仁勋我们都知道他作风很活泼哈，当然在会场上的一举一动啊，大家也都非常的关注。不过也有人就发现这次黄仁勋去他的穿着很不一样，我相信大家都发现了啊，因为他一向来都是黑色的皮衣啊，帅气，但是这次哇，打起领带，穿起西装了。猛一看还不太习惯，感觉上哈。那所以呢，这个眼尖的网友哈，在腾讯网上面就有网友说呢，黄仁勋怎么换掉皮衣了？没有穿这个他也没有穿说他2024年这个访中的东北大花袄啊，所以认为说换上西服可能是意识到事态的严重性，还开玩笑打趣的说呢，这套西服叫做中国特供版的西装。好，这次去呢，当然也有一个传言，就是说他可能会见到DeepSeek 的梁文峰，不过辉达对外的表示都是无可奉告。刘老师，美中现在当然在竞争，最后底层要拼的就是科技哈，当然都不希望高科技落入对方的手里哈。那现在为难的就是夹在中间的，包括我们现在谈到的黄仁勋。您觉得辉达、黄仁勋他被夹在中美2强中间，他的最佳策略是什么？对，这是一个好问题。我想。黄仁勋自己大家也警觉到啊，随着整个情势有变，所以你看，我们通常讲说一个有权力的人啊，他要怎么样设他的人设、他的形象。你像黄仁勋以前的皮夹克，就跟贾伯斯当年他穿的衣服一样，他就是永远就是那一套，对不对？他这里有这个形象，但这形象是什么形象呢？那就是一个科技人嘛，啊，他是一个 tech giant， 一个科技的大亨的一个大公司。那这次呢？他等于跟过去的那个形象，我看看他以后还会穿什么衣服了，我就不想了啊。那我就说看的时候，他是做了一个切割，就是以前我是科技人嘛，现在我非常谨慎的，因为我进到政治场域被卷进来了，所以我必须比以前更为谨慎的去算每一步。所以他的整个谨慎反映到他的西装上面，就是他的人设或者他的这个形象，刻意的要跟以前做个改变啊。改变了黄仁勋，其实我觉得他心里是蛮苦的。你看啊。我们这2天不是 H20的事情啊？对。那本来黄仁勋以为说，平常我们讲说在谈判的时候，你答不答应我去卖给他？你答应和不答应，答应不答应还有一个中间呢？中间什么呢？我用低阶的版本嘛。我们找一个大家可以接受的中间点，那就是 H20， 对吧？所以黄仁勋本来以为说 H20卖给大陆是可以美国可以接受的。然后呢，我不是也联合了台积电的什么那个5000亿美元的投资吗？他到海湖庄园吃饭吗？你会发现饭也吃了，钱也花了，川普擦嘴巴，一个巴掌就打过来了。对不对？就是说，你说完全不行。川普还说他是好朋友。对，他跟每个人都好朋友。他本来不是好，起先是好朋友，后来变成不是好朋友的，就是泽伦斯基啊，他骂得一塌糊涂。但是这里面就讲到，那于是黄仁勋在想，那以前我们觉得谈判上应该是可以的一个方式，结果后来居然不可以了哈，不可以。可是呢，那他为什么还要去？对不对？你说他为什么还要去？那一定是算准了。你说他豁开来吗？他也不是那么样的没脑豁开来，他也算好几步嘛。他觉得一定我还有什么东西是川普他需要的。那么其实还有东西，川普你不可能真的跟中国真的完全脱钩嘛。那你不跟中国完全脱钩，你最后还是要跟中国谈判，有某种和解。那于是我其实还有空间。对啊，所以我觉得他是找到这个空间，然后他非常谨慎的做一个操作。会不会赢，会不会输，其实没把握，只有川普知道啊。但是我觉得，就是你讲的。我们夹在中间，大家都很难做。这个部分我想请教一下陆老师啊，因为最近大家有一个说法是，黄仁勋也许不用辉达，而是在中国大陆可能用另外一个方式，另外一个公司，等于是绕道成立一个专门是特供给中国大陆这个相关高科技晶片的公司。您觉得有可能吗？我觉得这可能性比较不高，因为如果你用到的是美国的技术的话。美国政府绝对有权管，他还是会被盯上。对，尽管你换一个公司或合资一个公司，或者授权给另外一个公司，这在美国的解释下都是不可行的。了解。我进一步要请教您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其实不是只有辉达哈，
台积电也很头痛啊，因为市场上也传言说呢，台积电接下来可能会跟 Intel 合作，而且这个版本啊，就传出来的版本呢，说从合资啦、并购啦、技术转移啊、技术授权啊都有。不过台积电董事长魏哲嘉呢，在这个礼拜4的时候，最新举行的法说会，他在法说会上针对这些传闻呢，明确的回应，他表示台积电目前没有与任何企业进行合资、技术授权或技术转让的相关讨论，要破除这个传言。而先前曾经也有看法认为说呢 ，Intel 的新任执行长陈立武啊，他最擅长的就是诟病。最厉害的绝活也是诟病啊，所以呢，担心最终台积电有可能会面临到诟病的难题。魏哲嘉当然也亲自出来打脸，否认有这种说法哈。那今天我看到一个最新的专栏啊，就是在礼拜六我看到专栏是前经济部长尹启明，他写了一个专栏，他说台湾上了川普跟台积电的连环套。他说其实台积电回顾他们一路走来的历程。他推测呢，今日的出走美国，其实早在台积电高层的预谋当中。当然，这是尹启明前经济部长他的看法。从诟病来看啊，我想请教骆老师的是说，因为也谈到台积电这个诟病的一些传言，还有包括说他未来他的一些是不是要拆分的这样一个说法。专业上您怎么看这些问题？对，我们从事并购20多年了，的确，这是一直大家这样传言，是主要因为台积电去在亚利桑那的那个厂房是可以布6个厂的，所以他就认为你是早就布局好了，只是现在之前呢650亿美金是前3个厂，那后面呢1000亿美金是后面的3个厂，所以大家说是不是这样布局哈？但是这一点我觉得也要做一个澄清的，就是说这次这个魏哲嘉董事长跟总裁啦，他在法说会讲得非常的明确、很清楚了，啊，尽管外界传言很紧，其实路透社在3月12号报道就有讲。路透社的那个原文，他讲得很清楚，是台积电邀集 NVIDIA、AMD 一起来参与跟英特尔的合资事件。那高通呢是婉拒了。那但是这个合资成立的公司这个事情呢，已经被英特尔的高层董事会明确拒绝了。所以这个案子是已经不存在了。当然，我们相信很多人一直还是觉得这是一个事情，因为或许有人或一直在推动这件事情。但是至少魏哲嘉董事长是很明确说没有存在的事情。对，当然您刚刚有提到说，现在大家讲话都非常谨慎。其实魏哲嘉这次法说会超级谨慎，跟过去他的法说完全不同。以前他谈笑风生，用一句话就轻易的化解了这个外资法人的提问。可是这一次呢，他4月17号法说会，他字斟句酌啊，每一个字都非常的精确明确。所以他说，我们目前没有跟任何企业有合资。意思说跟英特尔的合资不存在。那当时传说他合资呢，他是台积电是负责技术移转，那这一部分呢，他说也没有技术移转，也没有技术的授权，这样的讨论根本都不存在了。所以就是明确的说，台积电没有跟英特尔有这样计划，他只是唯一没有说出的就是 Intel 这3个字，其他他都讲了。所以我相信魏哲嘉董事应该不至于骗我。是不会骗我们大家投资。魏哲嘉董事长最近的这个真的是谨言慎行啊，因为知道所说的每一句话都会动辄得救哈。对，他特别影响股市非常的大。没错，因为其实有广大的投资人很担心这个台积电的这个股价的表现嘛哈。那当然，这次魏哲嘉董事长他特别强调的是，未来台积电会专注在业务基本面，然后在技术领先、卓越的制造能力还有客户的信任下呢，进一步加强台积电的竞争地位哈。那另外也特别提到说，专案投资就是到美国那个投资，会有大概30%的2奈米以及以上的产能会在 Arizona 州。那这个部分哦，进一步来请教一下江老师啊，因为刚刚讲说法说会上，其实魏哲嘉真的是非常的小心，因为他很担心是他所说的话会影响到台积电的股价表现。那您怎么看接下来台积电的战略？那当然，第一个我不是在台积电服务，那我们用那个智库或者是用一般第三方的视角来去看这件事情哈。那第一个就是说，其实单纯看 Intel， 那 Intel 它其实是个 IDM 的半导体公司，它就是一条龙，从设计一路到最后的产品它都做。那所以也就是前一阵子基辛格为什么会把那个晶圆代工晶圆代工的事业做出来之后，会现在变成说看起来好像那么惨的。那第一个就是Intel 在晶圆代工的技术其实是落后于三星跟台积电，它基本上是在5奈米
往下追，好，追的其实蛮辛苦的。那就算临时呢，因为你去看台积电它的业务的那个营收结构，很大一部分是苹果啊、博通、高通、AMD， 就是基本上都是这些美商。那假设川普要求说要在美国生产，东西要交给 Intel， 其实以目前的技术能力来看的话，我不觉得品牌方愿意会把代工交给 Intel， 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其实你去看哦，在法说会 CC 位有讲说，他们其实今年公司的增长很大一部分是来自于3跟5奈米，它用在哪里呢？用在 AI 上面哦，包含 GPU， 还有那个 AI 的ASIC 哦。那再他有特别提到说，它的 CoWoS 在今年的那个产能会提升1倍。哦，然后刚刚提到的，它的3奈米的营收大概占了22%，然后5奈米占了36%。然后回到说台积电跟 Intel， 如果我单纯买它的晶圆代工的话，有没有可能？那基本上我看起来是微乎其微。第一个就是企业两边的企业文化不太相同，对，好，那再来就是说我两边制程应该不太一样，那我中间要磨合，然后很快速的生产，我觉得在短时间内不太可能达成。那再来可能跟各位分享一个，就是你在半导体的这个业界，你要投入生产，包含设备研发到最后去试量产，大概要抓大概6到10年的时间。那这么短的时间内，迅速可以 on board ready， 而且用别人家的东西去改成符合自己公司的，我觉得是有困难的。对，我最近也跟一位产业的前辈聊到哈，说面对川普的关税啊，所有的产业不止台积电都在问一件事情：接下来产业怎么办？没有答案。但是有一个答案，就是呢，专注在自己的本业竞争力上面，不断去加强，只有这个方法。